Hello, it's me. 这是什么啊？我的桌面上出现了一个 action， 就是 action game， 是动作游戏的一个文件夹。我不玩魔流，我不喜欢玩这种到处都是坑的游戏，故意害你。真香！哎呀，你说这啊？哇，这我还以为就3条命呢。我可是玩过《变态人生大冒险》。压力妈妈别嘞！ Hello, it's me. 嘿嘿。Nope. 啊？现在还有什么能难住我北京饺子吗？着爱的怀抱，这是自由的感觉，这是自由的感觉。啊！对我真好，怕我卡在那儿。 Bye, have a great time. 先勾引一下。哎， When you smile， 然后勾一下。哇！爱谁玩谁玩吧。小蝌蚪找妈妈。哦，哈 Surprise. 上面的颜色不对，你看，哎，Hello, it's me. 我现在在直播间了。毛聊啊？我在玩毛聊啊。我好玩吗？咋的？你下的呀？啊，可那个，好玩吗？你玩到第几关了？不知道第几关，有一个蘑菇踩着它上绿台。哦，我知道那一关我死了800条命。第一个点我就死了无数次。那距离通关还有几关？你别寻思通关了，我那天晚上死了1800次都没通关，最后给我气的，我拿拖鞋抽脸，真给我气成那样。好久没有游戏给我气成那样了。把你气的拿拖鞋抽自己脸。对，好嘞，我好玩吗？那一关我死了800条命。你别寻思通关了，我那天晚上死了1800次都没通关。